吴琳娜、刘明桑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8月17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高双双。新闻开始，先带大家来关心花莲县议会将审议畜牧场管理自治的条例。那么从这个月的10号，反捕蜂自救联盟成型，花东纵谷环境保护的大联盟畜牧业者也都向议会递交了陈情书。那么县议员也承诺了会考量各方的诉求，定出最适地适宜的自治条例。退回场，退回场，退回场，退回场。各位养牛的，把我们当什么？我们真的很可怜，来了好几次抗议。16日上下午，花莲县议会场外分别有环保团体及畜牧业者到议会陈情，表达诉求。花东纵谷环境保护大联盟上午向议员递交陈情书。第一个是我们要求水源地不得设置畜牧场，第二个是，这是最基本的，以现在的300公尺为例，对我们来讲是完全是保护不够，也对在地居民的要求忽视，所以我们要求呢，畜牧场距离至少要1000公尺。第三项，新设置大型畜牧牧场之申请，必须要做影响评估。再者，从头到尾，花莲都是原住民地区，但是我们在拟定畜牧条例的时候，从来没有关照过原基法应有的原则。我们第三条跟第四条的主要诉求，要求畜牧条例应该放置原基法第21条的这个保护的资商的原则放进去里面。经过这两年，并没有把资商同意权放进这个里头，也就是说，对部落的诉求，并没有被重视。所以我们这次又再上来的县议会，主张这个诉求，除了环境影响评估之外，必须纳入这个上位法的原基法21条，在这个里头。我们希望这一次的草案，议会的议员，包括我们的这次。这个农业这个会议能够把我们部落心声听进去啊，在经过大会的时候，最后拟定出符合花莲县的居民啊，包括原住民部落的这个需求的草案。花莲县府版本的花莲县新设畜牧场自治条例草案，16日下午送县议会农业小组审查。附带决议将原基法21条等3项列入，将在18日大会23读会进行审查。那今天大家表达的3点诉求，我们也会跟我们县府来做讨论。那2点过后，我相信我们农业小组一定会有一个交代给大家。现在刚才前面的农业小组的议员里面呢，都有表达过了，我们议会一定是会考量到各个方方面面，然后一同来努力处理我们民众的需求以及产业的发展。花莲县议会农业小组及议员蔡依靖表示，将尊重大家意见，考量各方面，平衡民众的诉求和产业的发展，定出最适合花莲的自治条例。记者蒋邦彦，花莲市报道。